南柱、啊，南柱、啊，已经过了怎，怎么还没有人来救我们呀、啊？再坚持一下，消防员一定会来救我们的。有人吗？还有人吗？还有没有人？有人在里面呢！有人吗？有人吗？ 我带你出去。

谢谢你啊，不用客气，应该做的。我是孟武社的，上次我们的房东为了赶我们出去，报了假火警，要不是你们及时赶到，我们就被赶出去了。哦，我知道，呃，那房东后来怎么样？我们把孟武社保下来了，谢谢你们。你真不用这么客气，这都是我们的工作。其实我是真的想感谢你们，加上今天我已经被你们消防员救过两次了。 五年前，我家里遭遇了一次火灾，我也是被消防员救了下来。但是后来救我的消防员在一次任务中牺牲了，我一直都记得他，所以我是真的很感谢你们，真心的希望你们以后每一次出警都平安归来。谢谢。我叫南初，林路香。 E